在讲一下啊，这个历史的演变啊。那第一个时代呢，就从1950到1980，大概30年，这30年是台湾非常幸运的30年啊。为什么幸运啊？我就从刚刚的历史的主轴跟空间主轴来谈。1950年，大家都知道韩战爆发了，韩战对我们的影响是太大，因为它翻转了台湾人的命运。坦白讲，这也不是我们能主导，这个就这样发生了，我们是接受这个结果。那么，这个韩战以后的世界就分为这3块。大家看到左上角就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集团，右上角就是以苏联为首的共产集团，那下面有一个绿色的呢，是以印度、印尼还有回教国家、南斯拉夫为主的所谓不结盟。那这个不只是一个政治的分野，它更重要的，它是一个经济发展策略的选择。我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这个我们当初在1950年韩战之后，我们就做了这个进口替代，最后做出口扩张，然后做私有经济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个概念？因为我们属于西方集团，因为美国当时给我们美元，他也支持私人企业，他也鼓励你支持私人企业，他有一个条款，我的美元不准用到任何国营企业。好，那这个就是你属于西方集团，属于西方集团还有一个好处是你进入美元系统。进入美元系统一个好处是你可以赚到美元，你可以花美元买东西。那另外一个好处是进入美国集团，美国的市场向你开放，所以台湾才能够发展加工出口。如果不发展，如果你有加工出口，你没地方去，你没有用啊，你制造了一堆东西你卖不掉，等于 zero。 那大陆的情况就是他们自己是一个市场，中央计划，然后呢，不结盟国家的概念就是每一个人关起来自己做，因为他们觉得我这国家够大。好，那其实就是我刚刚讲印度后来的悲剧，它的问题就在于它用自己的钱扶植工业，它由于这个准威权体制，所以呢最后它的工业都扶植不起来。为什么？它的工业变成贪腐的来源，然后你呢基本上不外销，你不外销的结果就是你永远不需要满足最挑剔的消费者，那你就落后。1970年代美国是带衰的。什么叫美国带衰啊？第一个，越战失败。美国除了越战啊，这个国家没有打过败仗。你有没有想过一个概念，就这个民族蛮能够战啊？我觉得世界上最能打仗的民族啊，不是日本，也不是德国，也不是俄罗斯，是英国和美国。我认为英国和美国是最能打仗的民族。大家看这个整个历史啊，德国和日本啊，他们的资源各方面都是小，所以他向来是用一个总动员的概念去打一个奇袭战争。然后赌一把赢了，哇，那赚到了。英国美国打就是要建立殖民地，英国美国打就是要建立一个帝国。那美国很有趣啊，有一次美国教科长他说，美国教科书里头美国是没有打过败仗。我说不会啊，你们越战就没有赢吗？越战不输了啊？他越战不是战争啊？我说为什么？他说战争需要经过我们国会同意宣战，越战没有，所以不能算，所以我们没有打过败仗。我说哇，这种也是了不起哈。它是越战不是战争，越战就叫越战，它是一个特殊的事情，它不归类在战争里。我觉得这个每一个民族还是有自己的自尊哈。好，那越战失败，然后呢，美元垮掉了，美元跟黄金脱钩了。原来美元后面有黄金支撑，意思就是说你有多少美元都可以换成多少黄金。但是1971年，尼克森说我们不换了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么多黄金。然后油价上涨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在伊朗的大使馆。被伊朗的学生包围，然后把大使馆变俘虏。这个在现在在任何国家都是大事，就你的大使馆被那个国家的激进学生抓起来变人质，然后你这个国家还不管，你这个国家还放任，这个就是美国到现在跟伊朗解不开的一个仇。但是呢，那个时候发生2件大事，第一个就是大陆的转向，就大陆开始进入美国的系统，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事，这个对国际格局是一个大事。那这个另外一个就是苏联的改革啊，但是现在就是说苏联改革是失败的，大陆是成功的。那么大陆的改革开放，我常跟大陆人讲，我说大陆的改革开放是双向。什么叫双向？就是说你对世界开放，但是你要成功是世界对你开放。所以美国对大陆的改革开放的支持是一系之间，就是美国一旦跟大陆建交以后，美国对大陆是全面开放，包括允许所有中国制造的货品进入美国市场，允许大陆进入美元系统，允许大陆基本上进入所有的国际组织，允许大陆所有留学生到美国任何一个科系就读，给大陆奖学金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开放。
美国从来没有对前苏联这样开放过，美国也没有对任何一个其他的共产国家这样开放过，只有对中国大陆。所以呢，到了1990年代以后呢，啊，因为共产国家的瓦解，因为不结盟国家的瓦解，现在的世界就这样，核心还是西方集团，然后前苏联集团和这个不结盟国家在周边，大陆呢就在这个边边，那我们就是属于西方集团里的一员，啊，大概是这样。那如果是海军为主的国家，通常政变比较少，为什么？因为军舰要去政变比较难，对不对？你要把船开到总统府是稍微困难一点，啊，那坦克车还是比较容易嘛。